我觉得做一个医生吧，最起码你看在哪里待医生，并不主要，最主要看哪里呢最缺医生。你看我们这块发源20来个村呢，就需要一个全科医生啊。最起码我在这儿吧，他们得了什么病，给他们看了，他们就不愿意去，县城。2000年的时候呢，韦小毕老爷回来，第一个诊所。这个西边这个窑洞呢，那时候步行出城，那时候没有步行，到骑自行车，再到骑摩托。确实和他们之间有了感情了，因为咱小时候只能一嫌弃，就是念书的时候没有考上卫校了，没有学费，是村里乡亲们给他凑钱借钱让我上的这个卫校，觉得他们离不开我，我觉得我也离不开他们。对我们这几十年的就是在村里边坚守吧，有高兴的事，也有伤心的事，就是心里边也挺满足，只要他们高兴，我们就高兴。这个是好医生呢。干的最起码干这块，只要村里有这个老百姓，只要有人，我还继续干，因为他们需要，我就要干，就在干，哪里也不去。